兄弟们，今天又是见世面的一天，而且是大世面。今天我跟我杨子哥哥一块来到他的私人收藏馆，而且馆里面就是有超级多的宝贝，价值一个小目标，一个紫砂壶。而且这里边啊有历朝历代名师大作，所以啊饱眼福的一天。兄弟们，走。哦，这里面是一文化馆。这里边呢是我们传说中的酒林，就是我们的酒酿造出来之后，它并不是马上进入储酒室进行陈放，而是要放到这里5年。哦，5年之后要进入我们的储酒室进行陈放。哦，盖黄铺盖的这个，这16个发酵池，据现场有15可考，可以追溯到公元1126年。对，这国家非物质文化遗产，这就是真正的传说中的非遗代表项目，这也是值得咱们骄傲的、灿烂的。对，真的很厉害。接下来呢，会让大家更震撼的，明末清初的酒海。也就是储存酒的容器，亲眼目睹和见证。哦，啊，我们还可以看到大明洪武年间的酒海，这明末清初的，明末清初的酒海啊，所以这个里面都是酒啊，这里边全是酒。有些这个酒呢，并不是它的制造年限了，而是检测年限，1976年啊，对，这是48年的，这是48年前啊。越往里走，这箱子越老啊。对，这一块，这一块就我们就是进行碳14次检测，来确认。这些酒海到底是哪年的？